韩蓝坏消息，核心无缘大名单，乔帅遗憾，能击败伊朗队吗？郭艾伦无缘名单，男篮还能击败伊朗吗？周琦继续领队表现最差的周鹏再次进入名单。北京时间2月25日，中国男篮是预赛第六窗口期的第二场比赛即将来临，中国男篮将在26日中午主场继续迎战伊朗男篮。上一场比赛中国男篮虽然击败了对手，取得了比赛胜利，但是看过比赛球迷都知道男篮表现特别糟糕，三分球命中率太低，罚球命中率比对方低很多，而且磨合程度不好，打得特别乱。接下来中国男篮迎来是预赛最后一场比赛，我们迎来最强对手伊朗队。中国男篮就在刚刚公布了男篮明天参赛名单，名单出炉，球员开始议论，两大核心被乔帅放弃，分别是郭艾伦和胡明轩无缘了本场比赛。这样的消息真的让球迷很意外，而且喜欢郭艾伦的球迷很失望，郭艾伦作为亚洲第一后卫居然被放弃了。而且上一场比赛表现最糟糕的球员周鹏再次进入了大名单。上一场比赛周鹏上场26分钟6投0中，得了0分，这样糟糕的战绩乔帅还让他再打一场，是不是让球迷故意气人？在上一场对阵哈萨克斯坦男篮的比赛中，郭艾伦出战18分钟12秒，贡献9分2篮板3抢断，正负值加4投篮8中2，在防守端效果不错。